秋季啊，早晚温差特别大，我们很容易出现这个嗓子发紧啊、发痒啊，包括咳嗽、痰多这种问题。那这种症状不是很严重，还达不到吃药的程度，但是呢特别不舒服。那今天呢教大家一个穴位，可以快速解决这个嗓子发紧、发痒、痰多、咳嗽的问题，那就是按摩我们手上这个鱼际穴。鱼际穴就摊开手掌，拇指指根和腕后门中间这个肌肉凸起的地方叫做大鱼际。鱼际穴就在这个大鱼际中间这个位置，可以采用这个拇指按揉的形式，每次按摩个1到2分钟，每天做个2到3次。因为这个鱼际穴它是手太阴肺经的这个营穴，经常按摩呢可以起到宣肺解表、利咽化痰的作用，尤其对这个感冒早期的症状有非常明显的疗效。它这块呢有2种按法，一个就是我刚才演示的这种点按法，另一个呢就是合掌式，咱们双手合掌，大鱼际对搓，搓热就可以。然后这个呢也搓个1到2分钟，因为这样按摩可以不限时间、不限地点，操作起来特别方便。经常按摩呢还可以提高免疫力，缓解这个心脏不舒服，包括治疗这个鼠标手效果都特别好。那最主要呢是针对这个咳嗽有非常好的疗效。那嗓子不舒服的朋友就赶快试试吧。